小口袋面包。一箱13个左右，超级好吃，不好吃你都可以来打我。芝士味的小饼干。早餐可以搭一杯牛奶，或者把这个小饼干泡奶，好吃。黄瓜味的薯片，满满一大包，这一大包是18小袋，它是低温烘焙的，然后是零反式脂肪酸。看，可香了，满满的黄瓜味儿，越嚼越香的那种，真的好吃。